一星期一本书，再忙也不忘记充电。嘿，你好吗？我是嘉乐。从前呢，有一个故事，说有一对好朋友，两个人因为相距得很远，所以不能常常见面。但每一次彼此都会翻看对方的社交网络，哪怕是很久很久之前的，也可以在某时某刻去评论他。对方也绝不会吓一跳，只是习惯性地说，你怎么还没有睡啊？是不是又想我了，在翻我的朋友圈呢？而另一个人呢，也是步履一致，常常在朋友圈里留言，第一时间点赞，也第一时间留言。突然有一些日子，其中的那个姑娘没有再发朋友圈了，而另一个姑娘呢，二话不说地跑到了这个姑娘所在的城市去找她，只为看到她过得好不好。周围的人都说她很冲动，而只有她知道，那是她的朋友，也是她爱的人。那个没有发朋友圈的姑娘果然也是没事儿，但是因此两个人见了很久都没有见的面。分开的时候，那个没有发朋友圈的姑娘说，下一次你发个微信告诉我，问问我就好了呀。另一个女孩说，我生怕你骗我，我要看到你真的好才放心呢。那个没有发朋友圈的女孩发誓，这辈子一定要和这个姑娘成为朋友。没错，那个没有发朋友圈的姑娘就是我，另一个人是我的朋友。朋友圈里总有一些人在偷偷地爱着你。一直以来呢，我都是不认同那些诸如朋友圈里没有朋友的绝对论调。为什么朋友圈就没有朋友了呢？那么太远的路就真的要隔断友情吗？当朋友圈成为了一种社交工具的时候，朋友圈呢不一定等于朋友，但朋友一定在你的朋友圈里。我们翻山越岭都愿意见的人，又怎么会在日日夜夜里不愿动弹呢？偷偷爱着你的人都有他表达的方式，而朋友圈的每一次欢喜是最廉价而有效的诉说。在去粗取精之后呢，你的朋友永远是那些关注你的，永远爱你的，认同你的，甚至于无条件支持你的人。半年前，我一个很久没有联系的在国外的老朋友加了我的微信。老实说，我都有点忘了他了。中学过后呢，手机还没有很普及，或是换了一个又一个的电话，所以原来的人早已经不联系了。他加我的时候，我给他的备注是啊。我通过照片望见他，自然而然的也通过了。而通过他的好友之后呢，他连续发了30多个表情，隔着屏幕都能嗅到的欣喜，或许也让我受宠若惊。我不是一个非常非常习惯一个异性隔着屏幕对我说各种话的人。我记得那个晚上，他跟我聊了很久的天儿。之后呢，我每一次发朋友圈，他都会给我点赞，而他自己却很少很少发朋友圈。后来我的先生老陈告诉我，男人对待每一个喜欢的女孩子不仅是爱情，很多时候只是想成为那个在乎你的人。他不是爱你，你多心了。我一直觉得自己与朋友圈有感情，是因为总是在里面得到太多的恩惠。就像一个柜子，去看一看就递来了许多的惊喜和感动。我大概过得最难的日子是在2年前，那个时候怀孕又换了工作，一系列的事情都很不顺利。一个人总是会遇到很多的低谷，而我只记得那段时间自己的文字特别的消极，连纸媒的编辑也常常问我，你是不是发生了什么事儿？我说没事儿，可怎么可能没有发生什么事儿呢？怀孕了，因为异地恋，别的女人可以享受副驾驶，我永远都是一个人开着车跑10多公里外的工作单位上班。
换了一个新的工作，很多事情没有上手，而怀了孕自然也有很多的不方便，常常力不从心。最难的时候，我甚至于想到放弃工作，就这么一走了之。那段时间差不多有10个朋友每天给我的朋友圈点赞，后来才知道他们是拉帮结队的给我鼓励。大概很久之后吧，我问他们，他们说只是知道你过得不好，也不想问你为什么，总是想让你知道我们是关心你的，你倒下的时候我们撑着你。我一直觉得我是一个运气很好的女孩，就好像我发一个朋友圈会有很多的人来点赞，也有很多的人来评论，所以不孤单。很多的时候，我相信朋友之间有一种独一无二的臭味相同，而我最感动的无非于我在朋友圈里询问哪个城市的美食最好，下面会有一大串的推荐，求得该去哪儿旅行，有很多朋友从四面八方给我找来各色的攻略和自己去过的小心得。我胖了我瘦了也有人来询问我，我高兴了不高兴了也总会有人发微信问我，以及我总是在朋友圈的时候无意间看到他们分享我的文章，而这之前我从来不知道他们已经关注了我。其实呢，每一个人的朋友圈里都会有几个你的独家粉丝，他们给你点赞，那些相安无事的朋友圈也保护你每一次脆弱小心的熙熙攘攘。有人在朋友圈里偷偷爱你，所以我常常说我是不愿意关闭自己朋友圈的，因为朋友圈里有人爱我，也有我爱的人。很多时候我们可能不能面对面的喝咖啡，但至少可以隔着屏幕遥遥相望，你在就好，你点赞就好，我并不会因为所谓的打扰而去寻求清静。相较于那么一点点的时间，我更不想失去谁，也不想谁失去我。就像我很喜欢的一句话，平凡如你我，有人在朋友圈爱着你的时候，你就是我最佳的观众。谢那些在朋友圈里时时刻刻给我点赞的人，谢那些爱我关心我的你们。今天的天气很好啊，嘉乐在郑州跟你说再见，想说爱你，也很想你。风吹雨成花，时间追不上白马，你年少掌心的梦话依然紧握着吗？云翻涌成夏，眼泪被岁月蒸发，这条路上的你我他，有谁迷路了吗？我们说好不分离，要一直一直在一起，就算与时间为敌，就算全世界背离，风吹凉雪花，吹白我们的头发，当初说一起闯天下，你们还记得吗？那一年盛夏，心愿许得无限大，我们手拉手也成舟，划过悲伤you
起，大雪也无法抹去我们给彼此的印记，惊喜和喜，青草离离，明月也送君千里，等来年秋风起。